列车站 M 六出口旁边多了一个红外线热显像仪，旅客进出体温一目了然，只要超过37.5度，就会被工作人员拦下，再透过耳温枪进行复检。来，往这边好，我们做进一步的检查。只要有乘客自己戴起手套，用耳温枪测体温，一旦超过38度，北捷可以拒载，并把人立刻送医。不错，因为现在防疫，现在台湾守住了，那我觉得小英政府他们做得很好。觉得可能要先宣导，因为没有宣导的话，可能民众突然被拉回，以为说自己要被抓去隔离。这台要价40万元的红外线热显像仪，原本是用来侦测电缆设备，这一回因疫情改装，成了侦测体温的帮手，但目前只有在示范阶段，也只有台北车站这个出入口有设置。我们规划大概就是运量比较大的，或者就说跟机场有连结的，或者说转运站等大站会来做一个研究规划设置。不止捷运出入口，高铁也已经采购了24组的热显像仪，预计4月到货并完成全线安装。台北车站大厅防疫也有新措施。台铁的黑白旗大厅是许多旅客还有外籍劳工习惯席地而坐的地方，不过现在台铁也宣布禁止席地而坐还有群聚。2月29号下午3点起，台北车站大厅禁止民众席地而坐。一天会有7个时段，从早上8点开始，8点、10点、12，一直到晚上18点，以及在末班列车24点会做清场的一个劝离。大众交通纷纷祭出防疫措施，也希望民众可以乖乖配合防堵疫情。三立新闻刘家伟、李慧台报道。